好多天上午没看到阿花出外场了，叶子坐镇。爷爷把火焰收回去，出来打扫水池。打扫完燕子，爷爷把竹子扛回去，准备准备要把姐妹俩放进玻璃房了。姐妹俩进玻璃房都不用猜在干嘛，肯定是在打架。你猜猜我阿花现在站起来有玉米起，看看我宝贝儿长高没有。这地板滑的，叶子轻轻松把姐姐顶着走。叶子什么时候学的新招数，成功逃脱阿花的袭击。阿花也是不服输的，缠着叶子，姐妹俩就这样来了一段舞蹈。叶子瞬间累趴了，阿花还是战斗力满满。叶子趁机跑掉了，逃离姐姐的魔掌。阿花成功占领了摇椅。那这局就是我赢不？妹妹好像睡着了，那我就先早退回去了，反正妹妹在。阿花回去了，留下叶子一雄。15:27，叶子在通道处徘徊，看到姐姐没跟着，回去带姐姐去了。姐姐哇哦叫，不想出来。真烦熊，想在内侧睡懒觉，被妹妹拉出来了。程妹妹在喝水，阿花在通道门口外边木桩蹭屁屁。悠悠切克呢？我的地盘我做主。你的地盘是我的，你也是我的。哎呦，妹妹打熊了。哎呦，我姐打熊了，你耍赖我也会耍赖。嫩哼，臭妹妹，别抓我，你起开。阿花口渴了，去盆盆找水喝了。妹妹就像是没断奶的娃，姐姐去喝个水也要盯着。分分钟不安稳的叶子喂。别动了，搞得我都烦死。阿花爬上了秋千，准备要修理修理。这倒好，妹妹也要起上来，让这小小的秋千重量加倍。怎么，我什么时候成为妹妹的坐垫了？你坐的倒是挺自然，挺享受的吗？还不给我起开，那就一起摔下去好了。看屁股摔痛了吧，不听话就是这种后果。阿花给大家表演了一个翻滚快速坐起。妹妹看到姐姐走了，急急忙忙从秋千下来，给姐姐来了个熊抱，然后也给姐姐表演了一个连跳。妹妹你别推着我啊，我自己走，再跟着我我可要生气了，我很凶的哦。妹妹的大长腿长的哟，一下子就爬上摇椅猴姐姐。姐姐大步兔子跳一抱，直接趴在妹妹身上。火焰今天一直跟在姐姐屁股后面跑，惹得阿花抖狗叫了。掉下摇椅了，阿花又在叫个不停了。姐妹俩玩累了，休战了。今天爷爷没劝架，姐妹俩很懂事，玩累了就休战了。叶子下木架回内舍了。阿花营业到最后。